港服的二档会员也更新了，但是呢貌似还没有更新完。如果着急的同学想下载最终幻想七和这个猫的同学，可以先参考一下我这个教程。首先我们来到会员的主界面，按正常讲我们进入二档会员的方法是在这个位置进入游戏目录，但是今天2022年7月19号这个游戏目录还不是很全，没有猫，最近添加至 PS Plus 没有猫，但是呢它这个封面有猫。那怎么下载呢？还是先回到会员的目录，然后这不有四个吗？最新福利、精选和游戏，我们摁 R1 键啊， R1 键来切，切到游戏。这是二档、三档会员的全部游戏，我这是二档会员。然后来到左侧有一个筛选的东西，排序方式选择最近添加至 PS Plus， 一堆的刺客信条，下面有三个最终幻想七，然后再往下这就是猫，就可以下载了。这个最终幻想七特别说明一下啊，我这个还下错了，我下载的是这个，这是 PS 4版，各位千万不要下，要下载这两个版本。这个是 PS 5版，就是在猫上边，猫上边有两个最终幻想，我们看一下它这名字，等一会儿它有一个叫中韩文，这个呢是日英文，要下载这个。另外我去年领取过最终幻想的 PS 4版，后来免费升级到了 PS 5版是可以用的，但是现在唯一有一个问题就是不能下载 Yuffie 的 DLC。我刚才在直播的时候有位小伙伴他说他也是这么弄的，先下载了 PS4 版，后来给港服打电话，然后让他给撤销，撤销 PS4 版重新下载的这个版本，里面是带那个优惠的 DLC 的。那具体怎么做呢？回头我也打个电话或者通过网络的方式操作一下试试看，如果不着急的同学可以再等等，因为我感觉他这个二档会员这次上新游戏工作还没有完成，只是完成了一部分。按正常讲应该在我视频刚开始的那个游戏目录里面是能够看到的。另外还有这种问题，如果每个人都打电话让客服去解决，这也不叫事儿，是不是？我想再等几天应该会好。好，以上就是本次视频全部内容，希望能帮到你，欢迎关注小白的宝箱，我们下次见。